好，各位同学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。现在我们要解这个1元次方程式，看起来非常复杂嘛，又有分数，又有小刮弧、中刮弧，看起来很长很复杂。不要担心，我们一步一步来。好，首先第一步要先做什么？是先整数化，因为有分数嘛，是先整数化，还是先拆刮弧？好，这边我们统一做法，我们全部都先拆刮弧。为什么要先拆刮弧？来，你如果分数要做整数化的时候，我们要同乘分母的最小公倍数嘛。那你要乘在哪里？整个刮弧是一项哦，那这一项你要乘上3，你要乘在哪个数字？是不是没办法确定？所以呢，我们先拆小刮弧，把所有的刮弧全部拆开，这样你们在做整数化的时候比较简单。好，所以来先拆刮弧，当然小刮弧要从小的开始拆，所以来这个小刮弧外面没有东西，直接拆开-36。接下来中刮弧这边直接保留。好，小刮弧外面没有东西，直接拆开-20x。小刮弧外面有数字，我们先把数字乘进去。好，刮弧先不要拆开，先把数字乘进去。好，所以把6乘进去之后呢，6乘上3， 6跟3分之22，把3约掉，是不是剩下44x？ 6乘上-3得到-18。后面右边直接照抄，直接照抄。来，接着，小刮弧还没拆完嘛，所以来一步把它拆完。-36减4倍的-20x， 刮弧外面是正的，直接拆开，加44x 减18，要等于24减76x。现在怎么办？直接把中刮弧拆掉。那中刮弧外面有数字一样，不要急，我们先把数字先把它乘进去。所以-36来把4先乘进去，所以-20乘上4，-80x， 44x 乘上4，176x， -18乘上4减去72，要等于24减76x。好，接着括号外面没有东西了嘛，只剩一个负号，直接把它拆开。括号外面是负的，里面全部都要变号，所以-36来，负的要变成正，加80x， 正的要变成-176x， 负的要变成正加72，要等于24减去76x。接着怎么办？是不是要把未知数留在一边，常数丢到另外一边？这时候你发现刚刚的分数呢，是不是不见了？因为我们刚刚在去刮弧的时候，刮弧外面有数字嘛，一乘就把分数约掉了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只要把未知数放一边，常数丢到另外一边，接着答案就出来了嘛。好，来，未知数留着，未知数把它丢过来。所以左边先算一下，80减176，负的96x， 右边负的丢过来要变成加76x。接着数字的部分，右边的24当然保留着嘛。那接下来左边的-36加72得到36， 36丢过去，正的要变成-36。好，来一样，左右边都把它算出来。-96加76，负的20x， 右边24减36，负的12。所以 x 等于多少？把-20丢过去嘛，乘的丢过来就变成除的，所以-20分之-12，一样，我们要把它约到最简，所以负号砍掉，20跟12可以各约4，所以变成3/5。好，再写一次，它就是3/5。好，所以这一单是多少？答案就是我们的 B 选项。